防疫无国界，停课不停学。大家好，我是卡罗娜。最近有个同事请我帮他印一个奇异圆柱体，是这个，还是这个？那我们就来看看什么是奇异圆柱体。到底是几点起床看直播比较简单，还是开一下档案看一下什么是奇异圆柱体比较简单呢？